明池森林游乐区坐落于宜兰大同和桃园复兴的交界处，海拔高度约1150到1700公尺，占地面积约16公顷，一年四季皆有不同的样貌。这里进来之后有洗手间，有鱼耶！他们以为有食物靠过来了。明池旁的环湖步道可以通往童话迷宫，沐浴在森林里，享受难得的悠闲时光。笔直的一棵棵杉木列队式的欢迎游客的到来，漫步其中，吸收大自然的芬多精，心情也格外放松。好漂亮哦，这里。我们现在在明池森林游乐区里面，我们来的时间已经有点晚了，现在4点20分左右。那他这边最晚4点半要进来，天色有一点暗了，我们要加快脚步。童话迷宫里有多条木栈道，但在任何一条步道取景，快门都会按个不停。树大之美的震撼，置身在森林里也有同感。森林里不仅景观幽静唯美，就连呼吸的空气也格外清新舒爽。没有人呢，因为太晚了吗？明池森林游乐区森林景色优美，高海拔的森林秘境，气候凉爽，漫游其中能感受大自然的静谧，还能探索森林迷宫，欣赏梦幻的山光水色。湖畔可见鸭群和鸳鸯在水里悠游。喜欢静谧的大自然美景，那你一定不能错过这里。有鸭子，野生鸭。要走下去是不是？小心小心，丫丫小心！你要下去对不对？你要小心啊，小心！好可爱哦！它游下去喽，哈哈哈，好可爱哦！脚脚在那边推。
拜拜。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喜欢的话在下面帮我个喜欢，记得订阅我频道。想看我更多的生活，欢迎追踪我的IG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